鹿和园是一个荔枝园，在新界上水打鼓岭七约下和坑，近住大陆沙头角边境。阿爷个老母话够摆，唔系得增城有关绿荔枝，香港都有噶。阿爷个老母话响中华民国十七年农历五月就嚟过嗰个鹿和园食荔枝，个老细姓马响深圳平江果树嚟，个鹿和园约莫一英里咁阔，俾竹篱笆四边封住。位于红花岭个山脚，种咗一千棵唔同品种荔枝树，和枝响五月节前已经卖冷得一干二净。果市香港人最冷中意选桂味、黑叶同埋糯米糍。阿爷老母话佢哋个马老细响二十世纪二十年代初期，响增城攞咗十粒挂绿翻嚟香港，试种十棵。点知得一波生得，其他九波谢冷晒，果一波死剩种，每年有三至五斤挂绿荔枝可以收得。老母用两鸡屎咸笼拉佢晒难买冷晒，翻到省城叫晒阿爷、阿嫲、叔公、叔婆、阿公、阿婆、伯爷、舅父、姨妈、姑爹嚟拆晒佢。依家唔知鹿和园波挂绿仲响唔响树呢？